同学们，今天我们来学习手臂肌肉的训练，一共3个动作，跟着我一起来吧。双腿向前伸，注意手姿，首先是你的手指尖碰你的臀部。好，开始呢，你可以屈腿抬起，手臂弯曲，这样推起。做手臂的屈伸。好，当你找到感觉的时候，让你的臀部离开地板，上下。记得我们最少做8次，8到16次。好，就是这样的来练习上下，注意重心不要来回动，上下，肩在手上。好，当你的手臂力量慢慢增强的时候，就可以。好的。这是第1个动作。下面呢，我们的手指向后。好，还是屈回了2腿，两脚自然分开，手关节向后。伸推。好，这个动作呢，主要是来练习我们的肱3头肌，还有我们的肩部。好，让我们的手臂更富有线条，更紧致，臀部离开。1、2、3，好极了，4、5、6、7、8。继续，1、2、3、4，肩膀要用力哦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3个手姿，手指尖向外，臀部弯曲。1、2。移动，对，屈伸。好，把臀部抬起来，上下。放松呼吸。好极了，大家不要停哦，做伸腿。锻炼我们的肩颈，别随顶胯，这样会更有力一点。放松呼吸。好，记得做完之后，我们要做一下手臂的伸展。好，两腿自然的回坐，向远，整个肩臂。然后你可以扶着手臂向远伸，然后举到头上，手臂后面拉展。好，这个手要用力。我们换另外一边。记得被伸展的手臂一定要伸直，手臂扶着，再继续拉，放松呼吸。好，停10到30秒，拿到胸口，头后，后背挺直，手臂的背面。当我们肌肉练习之后，记得一定要做那个部位的伸展，这样呢才能让我们的肌肉很好的恢复疲劳，也不会让我们第2天部位有乳酸的堆积，会有疼痛。